炒米粉的阿姨，叫做凤娇。哦。哎，然后我们讲她卖米粉啊，然后她的人生的故事这样子。是哦。对。好啊。好，听听看好不好？好。我要走了。好冷哦。不是。OK。你可以说好能听俊杰老师唱歌。你说哦，我要走，你要去洗手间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来听俊杰老师非常好听的凤娇娘粉汤。好，我们让莎莎休息一下。各位，我们两个人不是今天才认识，也不是默契不好，是他就是这个样子。对，他就是比较内敛的，然后比较安静的，然后木讷的。好，这首歌叫做《红》，被他一弄，我突然不会念。哎，迄个红椒嘛迄搭离婚茶。谢谢大家。伊孤孤单单一个人，踮伫市场旁，摆一担米粉茶。出入来我的人，拢会听到伊亲切的叫声。先生小姐囡仔兄，遮济要爱谁？莎莎呢？我们在最疯狂的掌声欢迎李莎莎，好不好？莎莎觉得来了，好听吗？好听，超好听。真的吗？好想来一碗四神汤加那个炒米粉。等一下带你去。好。莎莎这一次入围是第2次啊，对不对？各位记得，各位可能没有我复述一下啊。其实莎莎来台湾发行第1张专辑，就去年就入围了金曲奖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那时候入围的是最佳台语女歌手跟台语专辑2项。嗯。然后今年呢，发行的第2张专辑又入围了金曲奖，入围的是也是台语女歌手台语专辑。这个不应该拍手啊！希望你可以得奖。好，而且我也希望你可以得奖。真的吗？对。那你知道我的专辑名称怎么念吗？很好伫家吹。伫倒吹。伫倒吹。对，哎，这次还不错。嗯。这张很好伫倒吹呢，是我第1次发行的自己的完整的这个台语的创作专辑。好，然后当中收录的都是我自己的歌。然后呢，这张专辑在今年呢入围了最佳台语男演唱人。好，希望我们2个那一天可以双得奖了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大家帮我们集气一下，现在好不好？谢谢你们。那今天在现场啊，我们能够在这边唱那么多歌曲，然后我们要感谢很辛苦的乐队老师们。这里面，让你先介绍。好，我先介绍。吉他手老师乃基。这个吉他老师了不起啊！刚刚第1团也是他，现在也是他，等一下搞不好还是他。厉害。然后呢，我要介绍鼓手老师丁玲老师。丁玲老师很厉害哦，好像有像绝技的人。对，他会边丢鼓棒边打鼓。哇，好厉害！要不要来一下？来一下。我来告诉你一个他更厉害的，他教学生啊，不是用1个2个算的，是用打算的。哦，真的哇！比如说我说昨天问他说，老师你这个月的学生有几个？他说有7打败。那接下来我要跟大家介绍的呢，是我们的贝斯哈，他酷酷的这一位老郭老师。还有呢，站在背后另外一位 keyboard 老师哈，建宇老师。另外呢，在我们的
舞台的右手边就是我们的左手边嘛，哈。笛子是在那边，对不对？笛子呢，也在之前莎莎的专辑里面呢，也帮莎莎录了几首歌。对，妙妙老师。妙老师。接下来这一位呢，了不起了。这位老师呢，他会用胡琴跟大家打招呼。哦，要不要来一下？他说的是，莎莎，你听得懂吗？来，再一次。他说的是什么啊？听不懂。再一次。哦，我以为他说台语啦，台语应该是打电后，我想音调不对啊。他说的是国语。哦，大家好。耶，他是肖思维老师。好，在最后呢，莎莎，我们一定要玩一点特别的。对。好，我临时考试好了啊，因为其实我们没有准备啊。那个，你有没有熟悉的台语歌？老歌？老歌的话。我有唱过我知道望春风。我以为你要说旺福的歌，好怕。望春风。那你还会什么？还会心书下人在。爱扁家一样。爱扁家也以前会一些啦，我觉得应该唱一些不一样的。你还会什么？我觉得那个月夜愁很好听。你会？对。真的吗？各位，我们没有考过。你们有听过这2首歌吗？有吗？有，真的哦。你们年纪都跟李亚莎一样大。好，不然莎莎我们2个人对唱看看。好 ，OK。我们把这2首歌斗看，然后也考验我们乐队老师跟我们2个人相处起来的默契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看事情会怎么发生，来给我们所有台上的一个热情的掌声，好不好？
亚莎。祝我们2个人都得奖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谢谢王俊杰老师，然后以及李亚莎，美丽的姑娘带来那么好听的音乐。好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在这个换场的时间，又到了主持人来送赠品的时候了。耶！那首先我们来送这个海报哦，在今天下午呢，也有非常多的团体，然后以及组合个人，然后来到现场唱歌给大家听，也包括了这个 Trash 乐团。想要他们的海报吗？好，要。我自己说。好，如果你想要拿到，其实金曲音乐节的海报也非常的值得珍藏哦，因为里头有那个花儿盛开的那个情形，然后非常大一张。然后最近呢，我们都会给上台来表演的歌手们进行签名。如果你想要的话，待会呢，我会持续的来送给大家。想要拿海报的朋友们，刚刚进行表演的是哪2个歌手呢？好，有人举手，穿西装的先生，白色衣服的。王俊杰、李亚莎，没错没错，谢谢。那我这个海报就送给你，谢谢。好，那么在这个今天的人潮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多。那么在今天呢，我们的市集里头，除了有音乐市集，在刚刚有介绍给大家知道，就是很多这个唱片公司、产业，甚至软硬体，硬体就包括耳机，都有在里面做一个详细的介绍。另外呢，在它的对面就有所谓的黑胶大战。其实黑胶唱片从民国50年以来啊，就是带动这个产业蓬勃一开始的时候的第一步。那你知道吗？其实唱片是非常好玩的，它有所谓的45转啊，然后你就拿那个针放在那个纹路上面，就有声音。然后一开始的时候呢，史上第一张的那个黑胶唱片是